嘿，你手上那杯茶，你有没有想过它里面藏着什么样的故事？可不只是解渴那么简单，它背后是一段关于帝国、财富甚至革命的宏大历史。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这片小小的茶叶是怎么一步步塑造了我们今天这个世界的。没错，就是这个问题。一片小小的叶子，怎么就能建立帝国、发动战争，甚至还定义了各种文化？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夸张？但你往下听就知道了。历史的真相，那可比小说还有精彩的多。好，那要搞清楚这一切，咱们得把时间往前倒，到得差不多5000年前，从古老的中国开始说起。我们的故事就从这里开始，一片叶子如何改变一切。这是一个全球巨头的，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卑微但又充满传奇色彩的起源。茶的旅程得从一个挺美的传说开始。据说在公元前2737年，神农皇帝在烧水的时候，一片叶子就那么巧飘进了他的锅里，这就是茶的发现。后来呢，到了汉代，它还是一种很珍贵的药材。但真正让茶火起来的是唐朝，那个时候茶才算真正从药铺里走了出来，进了普通人的家，甚至成了文人墨客写诗、画画、社交的重心。你看，被后人称为茶圣的陆羽，在他的《茶经》里就说得特别好，他点出了茶的2种价值。一方面呢，它能解渴提神，缓解身体上的疲劳，但更重要的是，它能调节人的心境，带来精神上的平和。所以你看，从最开始，茶就压根儿不只是个喝的那么简单。好了，到这儿，故事就要迎来一个大转折了。这片小小的茶叶即将离开它的故乡，踏上一条征服整个西方世界的漫漫长路。你想想，当茶叶第一次到欧洲的时候，它可不是什么普通饮料，在欧洲人眼里，这简直就是一种来自东方的神秘神药。那时候茶叶都是被锁在那种特别精美的盒子里，在药店里卖的，据说能包治百病。到底有多贵呢？10英镑，你没听错，在17世纪60年代，买1磅茶的钱够一个技术工人干上整整1年了。所以你想想，在那个时候能喝上一杯茶，那绝对是身份和地位的象征啊。那么问题来了，这么贵的东西是怎么征服整个英国的呢？这还真得感谢王室的带货。当时的国王查理2世和他来自葡萄牙的王后带头把喝茶变成了一种时尚。很快，咖啡馆里也开始卖茶了，这就让更多人能接触到它。一来二去，到了1750年的时候，可以说整个英国上上下下都为茶疯狂了。但是你懂得，任何事情一旦到了疯狂的地步，就容易出问题。这种全民对茶的热爱，给英国带来了一个非常巨大的麻烦。他们对茶叶的需求实在是太大了，大到引发了一场严重的国家经济危机。你看这个图就明白了，当时的贸易状况可以说是完全失衡的。英国人为了买茶叶，白花花的银子就像潮水一样哗哗地流向中国。可问题是，当时的中国对英国的那些工业品，什么毛呢、纺织品几乎没兴趣，这就成了一个单行道，钱只有流出去的，没有流回来的。这么下去，英国的国库很快就要被掏空了。对，在经济学上呢，这种情况有个专门的词儿，就叫贸易逆差。说白了，就是你买进来的东西远远超过你卖出去的，结果就是国家的钱一直在往外流。那么关键的问题就来了，眼看着国库都要空了，英国人会怎么办？他们会怎么来扭转这个局面呢？接下来的故事可就有点黑暗了。好了，下面我们要讲的可以说是整个茶叶故事里最黑暗也最受争议的一章了。为了满足对茶叶的渴望，这杯茶的味道开始变得非常苦涩，因为它沾染上了冲突和剥削。为了把流出去的白银给赚回来，英国东印度公司想出了一个极其阴险的办法。你看这个流程，第一步，他们在自己的殖民地印度大规模的种植鸦片。第二步，把这些鸦片偷偷的、非法的走私到中国，让无数人上瘾。第三步，用鸦片换来白银。最后一步呢，就用这些赚来的黑心钱，却光明正大的从中国商人手里买茶叶。
这个缺德的循环就是历史上臭名昭著的三角贸易。那你想，中国这边肯定不能坐视不管呢。当清政府意识到鸦片的巨大危害，下决心要严厉禁烟的时候，冲突就变得不可避免了。为什么呢？因为禁烟就等于直接砍断了大英帝国当时最赚钱的一条利益链。说起来你可能不信，一片小小的茶叶竟然成了2场改变世界历史的核心。你看，在美洲，它是自由的象征。美国人为了反抗英国的茶叶税，搞出了波士顿清茶事件，那可是美国独立战争的导火索。可是在亚洲呢，它却成了一个罪恶的借口。英国人为了能继续用鸦片换茶叶，悍然发动了鸦片战争。同样是茶，却引发了截然不同的历史。好，聊完了这段沉重的历史，咱能把视线拉回到现在。经历了这么多风风雨雨啊，茶在今天的世界又扮演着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鸦片战争之后，世界茶叶的格局可以说被彻底改写了。英国人是怎么做的呢？他们派了一个叫罗伯特·福琼的植物猎人，或者说商业间谍吧，潜入中国，把茶树的种子和制作技术都给偷到了印度和斯里兰卡。这么一来，中国几千年来的茶叶垄断就被打破了，英国人也建立起了属于他们自己的茶叶帝国。那说到今天，你猜猜世界上最爱喝茶的国家是哪个？很多人第一反应肯定是英国，对吧？但答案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如果按人均消费量来算的话，真正的冠军其实是土耳其，其次是爱尔兰，英国只能排到第3。2.1万亿，这是个什么概念？就是每年全世界要喝掉这么多杯茶。这个数字真的太惊人了，它也足以证明茶的魅力早就跨越了国界和文化，成了当之无愧的全球性饮料。所以你看，回顾这整个旅程，从一片叶子在中国被偶然发现，一路走来经历了这么多故事，到今天它成了全世界除了水以外人们喝的最多的饮品。这趟旅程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所以呀，下次你再泡上一杯茶，端起茶杯的时候，不妨问问自己，我品尝到的到底是哪一段历史？是东方古老的禅意，还是大英帝国的野心，又或者是每每殖民者的革命激情？你瞧，你手里的这杯茶，它可远不只是一杯热饮那么简单，它是一部浓缩了的5000年的世界史啊！